娃娃肚子14天了，血也一直不见好，最近呼吸感觉特别快，会不会是肺炎？这种情况，首先我们要判断它是不是肺炎。第一个，我们先听一下，这个是最简单的明确有没得肺炎的一个情况。我刚刚听到你肺部的一些情况，主要呼吸还是比较粗，但是没得明显的一些挪音，所以说大概率支气管炎这种可能性较大，需要警惕。我们有些肺炎的早期，它确实是听不出明显的一些挪音，像我们普通的感冒3-5天就会好转，但是超过1周，我们就可能要考虑需要做些其他的一些检查。它需不需要输液？需不需要输液？我们就需要先去做一些检查，明确它是不是肺炎这个种情况，还明确它是不是一些细菌性感染这么一些情况，比如说我们的血常规、胸片这些。如果说是一些简单的一些病毒感染，那么我们就需要对症处理就可以了。像我们细菌感染，我们才需要输一些抗生素。那以后咳嗽怎么判断要不要来医院？你需要记住，如果说娃娃的精神状态特别差，高烧不退，呼吸急促，口唇发汗，出现这些任何一个情况，就需要立即来医院，千万不要拖。